边啊，跟没打架。北港人挤人，宛如不夜城，没想到竟有人在场开打。穿着白色上衣的年轻人围在一起出拳猛揍，民众看傻眼，原来他们居然是为了抢一格车撒下的小礼物引发冲突。晚间11点多，又一波推挤，人群中远警狂喷辣椒水，因为有一名男子酒后闹事不配合盘查，在场男男女女推来推去，乱成一团。绕境活动不但有爆火器场面，还有火警发生。神坛起火，疑似遭鞭炮引燃，火烧的猛烈，白烟高卷升空，四周都是人，就怕火势一发不可收拾。有民众立即请来一旁水车，大家合力拉水管洒水救援。目前妈祖绕境活动持续进行，为了避免爆发冲突，警方现场部署警力维持秩序，绝不容许民众于公众场所滋事。北港妈祖绕境适逢周末，人多凑热闹，爆出打架、冲突和火警，实在夜不平静。记者廖永斌、杨胜、王世涵、云林采访报道。我是方彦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彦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